晚上好，朋友们，这里是口袋猫助眠故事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有一天城市里的钱还在，银行卡还能刷，收银机也还会发出清脆的提示音，可是货架上的米面却再也补不上来了？如果有一天，一张纸币仍然印着面额，却买不到一碗热粥，所有人都开始明白，价格不是食物，余额也不是安全感。街道上排队的人越来越沉默，超市门口的空纸箱被踩扁，银行柜台前有人抱着整捆现金，却不知道还能换回什么。闭上眼睛。对了，弹幕留个时间，我想知道你们都在。想象一座安静的地下金库，厚重的防爆门缓缓合上，门外是混乱的人声，门内是稳定的灯，滴滴运转的通风机，一桶一桶摆好的饮水，和一排还没有打开的私人保险箱。找一个舒服的姿势躺好，让我们进入今晚的故事吧。第一天，2053年8月17日，18时40分，粮价跳空。我第一次意识到事情不对，是在现金中心后台的风险提示里。那天下午6点40分，A 城中心区的银行营业大厅已经清场，卷帘门半落，玻璃门外还有几个人不肯走，他们手里捏着号码纸和银行卡，隔着玻璃问我们还能不能多取一点现金。大厅里的灯光很白，照在大理石地面上，反出一层冷淡的光。空气里有消毒水、打印机热沫和钞票纸浆混在一起的味道，那是我工作了14年以后最熟悉的气味，干燥、细微，带一点棉纤维，被机器摩擦后的粉尘感。我是这家银行现金中心与金库设备维保主管，平时负责的不是柜台，不是贷款，也不是理财，而是地下2层那扇重达数吨的金库门，门径联动，恒温通风，消防分区，备用照明回路和现金库区的日常巡检。别人看到银行会先想到钱，我看到银行先想到门、锁、管道、滤网、湿度计和每一条应急逃生线。后台风险屏幕上，粮食相关的几个指数像被同一只手往上推。城市米面配送指数3小时内上浮27%。A 城外环3座1级仓配中心的订单延迟超过18小时。居民曲线需求同比增长4.6倍。最异常的是小额高频曲线比例，很多人不是取一大笔钱，而是每隔半小时、20分钟反复取1000、2000，像在确认机器里吐出来的纸币是不是还具有某种现实的力量。我盯着屏幕看了很久。粮食危机的前期从来不只是没有粮食这么简单，它更像一条绷紧的链条，同时从几个地方开始发出细响。种植端减产，运输端延迟，批发端惜售，零售端限购，最后才轮到普通人站在货架前，发现价格牌还挂着，货却已经不在了。价格是信号，但当每个人都开始怀疑明天会更贵，价格就不再只是信号，它会变成催促人群冲向同一个入口的铃声。过去3年，全球几个主要粮区的收成都不好。新闻里说是复合农业灾害，听起来很抽象，实际上就是高温季提前，授粉窗口缩短，几种作物病害跨区传播，再加上运输燃料和化肥价格反复波动，小麦锈病、玉米穗腐、稻瘟病这些词，对普通人来说像专业报告里的灰色名词，可每下降1个百分点的有效产量，最后都会落到某个夜晚的货架上，落到一个人伸手去拿最后一袋面粉时的迟疑里。我没有立刻走，经验告诉我，灾难最开始的1小时，最危险的不是灾难本身，
而是人们还在用昨天的规则解释今天。柜台经理还在劝客户明天再来，保安还在说不要聚集。旁边一家便利店的电子屏还在循环播放会员促销，所有秩序都在照常工作，像一台机器还没有承认自己的传动轴已经裂开。我把当晚最后一班现金交接表复核完，签下自己的名字，纸面上那几个黑色笔画很稳。然后我打开金库设备维护系统，看到地下2层主库区温度21.6摄氏度，湿度48%，通风处于低档循环，消防压力正常，备用照明电池满格，贵宾保险箱区的防潮柜也在工作。屏幕下方有一行很小的维护提示： B2 库区生活保障包，本月例行检查未完成。我把光标停在那里，手指在鼠标上静了几秒。生活保障包本来只是给极端情况下滞留员工准备的，饮水、急救、压缩食品、手电、保温毯，数量不多，但它们在地下金库里，在一扇真正能关上的门后面。那一刻，我没有想到发财，也没有想到占有什么。我只是忽然非常清楚地知道，今晚最重要的事情不是取出更多现金，而是进入一个能够被统计、被封闭、被维持的空间。第一天，2053年8月17日，20时10分，空货架和回银行的人晚上8点10分。我从员工通道走出去，打算先绕到街角看一眼。A 城的中心区还亮着，写字楼的玻璃幕墙映着红色尾灯，路口的电子广告牌还在切换一款速食面的画面，屏幕上热汤腾起白雾，下面小字写着家庭装第2件半价。现实里，那家便利店的家庭装泡面货架已经空了，塑料价签还整整齐齐插在草里，像一排没有意义的数字。有人蹲在地上拆开补货纸箱，发现里面是洗衣液以后骂了一句，声音很低，却让周围几个人同时回头。我没有靠近人群，只站在街边阴影里观察。抢购有一个很清楚的顺序，先是大米、面粉、挂面、方便食品，然后是罐头、饼干、巧克力、饮用水，接下来才是盐糖、食用油、净水片和药品。很多人会错过盐和糖，因为它们不像一袋米那样直观，但在长期生存里，钠、糖分、油脂和干净水一样，是维持身体稳定的底层物资。饥饿不是一种单一感觉，它会先掏空热量，再扰乱判断，最后让人把所有复杂关系简化成拿到和拿不到。超市门口已经有人开始推搡，不是电影里那种夸张的混乱，而是更真实、更让人不安的动作。一个人把2袋米压在胸前，另一个人伸手去拽袋角，旁边有人抱着一箱矿泉水往后退，鞋跟踩在碎裂的塑料包装上，发出细小的咔嚓声。所有人的脸都绷着，没有人真的大喊，仿佛声音太大会提醒他们自己正在越过某条平时不会越过的线。我摸了摸口袋里的银行门禁卡和一串维护钥匙，金属边缘贴着掌心，有一点凉。我忽然想起14年前刚进银行时，老师傅教我看金库门。他说，真正好的门，不是为了让人觉得威风，而是为了让里面的人知道，外面的急迫可以慢一点进来。我转身回银行，回去的路上，我没有买任何东西，也没有去自动取款机。取钱的人排了很长一条队，队伍安静得奇怪，机器吐钞时发出整齐的摩擦声，每一次哗的轻响都会让排队的人向前探一下头。那声音在平时代表到账、工资、储蓄
在那个晚上却像一种安慰剂。人们还想把不确定的未来换成一捆摸得着的纸，可问题是，当粮食柜台关上时，纸币会变得很轻，比一瓶水轻，也比一块压缩饼干轻。银行侧门在营业结束后会进入半封闭模式，普通员工卡打不开，但维保权限还能进入设备通道。我把卡贴上读卡器，绿色指示灯亮起，门锁内部传来一声克制的电磁吸合声。门后是狭长的走廊，墙面刷着浅灰色防火涂料，脚步声在里面显得很干净。城市的人声被门挡在身后，像隔着一层厚布。我沿着楼梯向下，先到地下1层机房，再刷第2道门，进入通往现金中心的缓冲走廊。走廊里有一股混凝土、金属和空调冷凝水的味道，稳定、陈旧，几乎没有外界气息。头顶的灯一盏接一盏亮起，不刺眼，也不温暖，只是可靠地把每1米地面照出来。我没有急着进主库，而是先去了值守室。桌上还有下午留下的半杯茶，茶面浮着一圈淡淡的油光，我把它倒掉，洗净杯子，接了一杯温水，慢慢喝下去。人在做决定前，如果还能慢慢喝水，说明事情还没有完全失控。墙上的值守日志翻到空白页，我写下第1行：2053年8月17日20时31分，因 A 城粮食供应异常，街面秩序不稳，进入地下金库区进行设备与物资检查。笔尖划过纸面的时候，我的心反而安静下来。账本和日志有一种古老的力量，它不能让粮食变多，也不能让外面的人恢复理智，但它能让一个人知道自己此刻不是飘在混乱里，而是在一行一行的固定现实。第1天，2053年8月17日21时05分，防爆门关上，金库门在地下2层最里面。从值守室到主库前室，要经过3道门。第1道是普通防火门，第2道是现金中心联动门，第3道才是主库前室的砂格式钢门。每一道门后面的声音都会少一点，空气也更凉一点。前室墙上贴着设备巡检表，我上一次签字是在8月15日，所有指标正常。门体铰链处还有我前2天涂过的润滑脂，颜色发暗，附着得很均匀。主库门的厚度接近1米，外层是高强度钢板，中间是防钻、防割、防热破坏的复合填充层。门框与墙体咬合得很深，它平时看起来笨重，像一件过时的工业制品，但在一个城市开始争抢粮食的夜晚，这种笨重会让人产生近乎本能的信任。轻的东西跑得快，薄的东西声音清脆，真正能保护人的往往沉默、缓慢、难以移动。我按流程检查门锁，机械密码盘无异常，双钥匙孔封盖完整，内侧应急开启杆灵活，液压助力压力在正常范围。电子门禁记录显示，最后一次主库开启是当天17时26分，现金出入库交接完成后关闭。主库里没有人，贵宾保险箱区无人预约。恒温系统低档运行，我把自己的手机调成静音，放进防潮袋。网络信号在地下2层本来就弱，进主库以后，基本只剩1格偶尔闪动的图标。很多人以为安全来自连接，来自随时能联系到别人，可有些时候，安全恰恰来自断开那些催促你慌乱的信息，把注意力收回到眼前这扇门、这盏灯、这一桶水上。21时05分，我转动内侧手轮，锁舌开始回收，金属啮合的声音很厚，
像一组巨大的齿轮在墙体深处慢慢移动。我侧身推门，门轴发出低沉的摩擦声。主库里的空气迎面过来，带着防潮剂、金属、纸币和低温恒湿环境特有的干净味道。我进去以后，没有立刻关门，我站在门槛内，看着外面的前室。那只是一间普通的灰色房间，墙上有摄像头，角落里放着灭火器和一个红色应急箱，地面贴着黄色警戒线。可是再往外，就是银行营业区，就是街道，就是正在变得尖锐的夜晚。远处隐约传来一阵人声，不是很大，被层层门墙削弱以后，只剩一种模糊的涌动。有人在喊什么，我听不清，也许是让别人让开，也许是问还有没有米，也许只是人在恐惧里发出的无意义声音。城市的秩序并不会在某一个瞬间轰然倒下，它更像一排灯，一盏一盏暗下去，中间还夹杂着正常工作的机器声。我把防爆门缓缓拉回，门体合拢的最后10厘米最慢，空气被压出一道轻微的风，吹动我袖口的布料。锁舌重新伸出，嵌入门框，机械指示窗从红色转成绿色。外面的声音突然低下去，像被一只手按进很深的水里。主库里只剩灯管的细微电流声，通风口均匀的送风声和我自己的呼吸。我没有感到胜利，也没有感到庆幸。那一刻更像值夜班时终于关好最后一道门，知道自己接下来要做的不是幻想，而是一件一件检查。门只是开始，只要人在门内还会浪费水，错误燃烧，过度暴露，失去规则，再厚的门也只是延迟危险。我打开值守本，写下第2行：21时05分，主库门关闭。主库区独立检查开始。第一天，2053年8月17日，22时30分。第一本资源账本资源盘点从水开始，这是银行多年安全培训里反复讲过的原则。人在危机里最容易高估现金、贵金属和工具，低估水。一个成年人安静状态下每天至少需要2到3升饮水。如果要维持基本清洁，冲洗伤口，泡开干粮，处理粉尘，4升才是比较稳妥的数字。金库不是荒野，它有墙，有灯，有通风，但墙不能解渴，灯也不能进到身体里。我在生活保障柜里找到12桶18.9升装饮用水，标签上的日期还在有效期内。另有24瓶500毫升瓶装水，是贵宾接待时平时备用的。消防水不能直接饮用，但在必要时可以沉淀、过滤、消毒后用于清洗。值守室洗手池有一段独立储水管路，我不把它列入可饮用储备，只在账本上写应急清洁水。需处理，我把水分成3类，用黑色记号笔写在白板上：直接饮用，处理后饮用，不可饮用但可清洁。写完以后，我把第一天的配给定为2.5升饮水和500毫升热饮预留。一个人在安全空间内，不需要像逃亡者一样大量出汗。最大的消耗来自紧张，紧张会让人反复喝水，反复打开柜门，反复确认物资还在。账本的作用就是阻止自己被情绪带着多用半瓶。食物比水少，贵宾接待室有独立包装饼干12盒，坚果6袋，茶叶、咖啡、方糖若干。另有员工值守柜里的压缩饼干8包，能量棒16根和几盒过期不久的苏打饼。压缩饼干每100克约450千卡。
能量棒每根约200千卡。坚果脂肪含量高，适合延长饱腹感。我用计算器算了一遍，如果只维持低活动量，每天控制在1200到1500千卡，现有食物能支撑我8到10天。如果出现需要交换和救助的情况，这个数字会迅速缩短。接下来是工具和材料：手电6支，备用电池32节，医疗包2个，含碘伏、绷带、止痛药、抗过敏药和基础消毒用品。防潮柜里有干燥剂、封口袋、一次性手套、口罩、旧账册、标签纸和塑封膜。维修柜里有扳手、螺丝刀、绝缘胶带、金属扎带、手持二氧化碳检测仪、红外测温仪和滤网备件。最后才是现金。主库里有等待上缴的流通券、残损券和封存券。流通券我不动，残损券本来就要进入销毁流程。封包上盖着银行内部章，它们还是钱，但已经不是普通意义上的钱。残损纸币多为棉纤维和特殊纸浆，干燥、易燃、成捆后燃烧，缓慢，不能当主要燃料，却可以作为引火材料，也可以夹在地面和物资之间吸潮。普通人会觉得烧钱荒诞，可当购买关系崩塌以后，物质属性会从符号下面浮出来。纸就是纸，棉纤维就是棉纤维。厚厚一捆纸币的保暖和吸湿能力，不会因为上面印着数字而改变。我没有因为这个发现而兴奋，那种感觉更像在一间陌生仓库里找到了一种原本被误命名的材料。我把现金分为4栏：不可触碰流通券、残损可销毁券、封存待核券、纸质辅助材料。每一栏后面写上用途限制，规则必须在一个人还冷静的时候写下来，因为真正饥饿、疲惫、孤独的时候，人会为自己找出很多理由。22时30分，我坐在金库前室的折叠椅上，开始写第一本资源账本。纸页很厚，笔记陷进去一点：水、食物、工具、能源、医疗、交换、禁用。我把每一项写得很慢，像把一堆漂浮的东西按顺序放上货架。外面偶尔有沉闷的撞击声传来，不知道是街上有人推倒了什么，还是银行外门被拍了一下。声音被消得很远，没有具体方向。地下的空气微凉，手指碰到不锈钢桌面时有干净的冷感。我撕开一包苏打饼，只吃了2片，干燥的碎屑粘在舌面上，水带着塑料桶里淡淡的矿物味流下去。那是我在粮食危机后的第一顿饭：2片饼干，300毫升水，1行账本，很少，却准确。人在末世里最先要夺回来的，不是世界，而是自己的尺度。第2天，2053年8月18日03时20分，保险箱走廊凌晨3点20分，我还是没有睡着。地下金库没有自然昼夜，只有灯光和钟表。人在这种环境里待久了，时间会变得像一条没有波纹的水渠。所以我每隔2小时写一次记录，强迫自己把身体重新定在现实里。3点的空气比入夜时更安静，通风口送出的风吹过金属柜门，带来极轻的哨音。值守室里的小钟走得很稳，秒针每一下都像在提醒我，外面的世界还没有结束，只是变得很远。我打开贵宾保险箱区的内门，那条走廊很长，2侧是密密麻麻的小金属门，每一扇门上都有编号，表面被使用多年的人手磨得微亮。平时客户来这里会先在接待室核验身份，
再由工作人员陪同进入，取出自己的箱子，到私密隔间里打开，银行不记录里面装了什么。这是代保管业务最基本的边界。一个人可以把金条放进去，也可以把一封旧信放进去，可以放房产证、珠宝、纪念币，也可以放一盒药、一把钥匙、一张没有寄出的照片。现在它们都在我面前。在一个粮食开始失去流通的夜晚，这些小门产生了某种不合时宜的诱惑。它们太整齐了，太沉默了，像一排未拆封的盲盒。我的脑子里闪过很多可能性。有人也许存了压缩饼干，有人也许存了金条，有人也许存了抗生素，有人也许存了几年前给家人准备的应急包。只要打开其中几只，我的资源账本就可能变得好看很多。但我没有碰钥匙，所有权在末世里会变得脆弱，但正因为脆弱，才更需要有人在某些地方把它按住。金库这扇门给了我安全，并不意味着门内所有东西都属于我。一个人如果在第一页就为自己破例，后面的每一天都很难再相信自己的账本。账本最重要的不是数字，而是数字背后的边界。我拿起巡检夹，只记录外观。A1 区1至80号，封条完整。B 区部分箱体租期将于年底到期。C 区有3只长期无人续费箱，状态标注为公告期内。D 区有一只银行自有逾期处置箱，档案编号另存。这个发现让我停了一下。银行自有逾期处置箱和私人箱不同，它们通常来自企业客户的封存业务，经过通知、公告、内部审批和处置流程后，所有权已经转移或进入银行资产管理程序。平时这些流程繁琐得让人厌烦，每一枚章都像在拖慢工作效率。但在这个凌晨，我忽然感谢那些看似迟缓的制度，他们至少告诉我，有些门不能开，有些门也许可以开。区别不是欲望，而是记录。我把地区那只箱子的编号写在账本待复核栏，没有立刻行动。疲惫状态下不做重大决定，这是设备维保里很普通的一条经验。凌晨3点打开未知箱体，容易把惊喜、恐惧和冲动混在一起。我需要等到天亮，吃一点东西，喝够水，再按流程复核。离开保险箱走廊前，我关掉了多余的照明，只留下主通道2盏低亮度灯。金属小门在半暗处泛出灰色的光，像一座安静的城市。每个小格子都是一个人的过去。门外的真正城市正在为米面争抢，门内这些沉默的盒子还守着旧秩序。我在折叠床上躺下，身下是薄薄的垫子，背部能感觉到地面的坚硬。通风机的声音很低，很均匀，像某种不会打扰人的白噪音。我闭上眼睛，告诉自己，今晚最值得庆幸的不是拥有一排保险箱，而是我还没有打开它们。第2天，2053年8月18日08时40分，货币失灵的早晨，早上8点40分，我通过前视监控看见银行外面的第一场交换。2个男人站在营业厅外的台阶下，一个手里拿着半袋米，另一个拿着一盒止痛药和2瓶水。他们没有靠得太近，中间隔着一辆倒在地上的电动车。交易持续了很久，双方都在反复掂量对方手里的东西。最后半袋米换走了止痛药和1瓶水，剩下那瓶水被拿药的人死死抱在怀里，像抱着某种比钱更难解释的东西。银行门口散落着一些宣传单，写着稳健理财、家庭资产配置和长期收益。风把纸页吹到台阶边缘，又被人踩住。那些词没有错，
只是暂时失去了重量。货币并不是突然消失，它还在钱包里，在账户里，在银行主库的封包里。但货币需要一个前提，有人愿意承认它能在将来换回自己需要的东西。当这个前提摇晃时，纸币会退回成纸，账户数字会退回成屏幕上的光点。我在账本里写下外部交换标准初步观察：水的价值上升最快，其次是高热量食品、药品、干净容器、可验证消息，消息也能成为物资。这一点很多人会忽略，哪个超市还有货，哪条街发生聚集，哪个仓库门口开始排队，哪家药店还开着。这些信息会直接影响一个人能不能避开危险，能不能省下体力。只是消息有真假，越是危机时，谣言越像廉价的假币，流通得快，破坏也快。我把金库可交换物资重新分类，直接生存物资不轻易交换，包括饮水、压缩饼干、基础药品。辅助物资可以少量交换，包括茶包、方糖、一次性口罩、空瓶、旧纸箱、塑封袋、干燥剂。现金封包暂不对外，因为一旦让外面的人知道金库里还有大量纸币，他们未必会理解那只是纸质材料和旧秩序的遗骸。人对很多钱的想象常常比饥饿本身更容易引发失控。9点20分，营业厅外的人多了一些，他们没有冲进来，因为银行外门还锁着，玻璃也足够厚。有人贴着门往里看，有人尝试拉动门把手，还有人坐在台阶上发呆。一个穿白衬衫的中年男人抱着一只黑色公文包，不停打电话，但他的表情显示没有人接，或者接了也给不了答案。我没有开门，这不是冷漠，而是计算。一个地下金库能容纳的不是无限的人，空气、水、食物、卫生、情绪，每一项都有上限。如果第一天就让不确定的人群进入，避难点会立刻从安全空间变成争夺空间。很多灾难里的失败，不是因为没有资源，而是因为资源入口没有规则。门打开的瞬间，谁先进，谁后进，谁有资格留下，谁被要求离开，这些问题会比门外的混乱更快摧毁门内秩序。我给自己煮了一杯茶，贵宾接待室留下的茶叶很普通，泡开后有微苦的草木味。热水来自小型电热壶，水汽在灯下缓慢上升，让金库前室短暂地像一间有人值夜的小办公室。我把2片压缩饼干掰碎，放在纸杯盖上，一点一点吃。食物很硬，咬开时发出干脆的声音，碎屑落在手心里，我全部舔干净。吃完以后，我开始整理通往前室的交换口。那是原本用于文件传递的双层小窗，外侧在缓冲间，内侧在主库前室，中间有透明隔板和独立锁扣。平时它只是流程里不起眼的一部分，现在却成了最合适的低接触边界。东西可以出去，纸条可以进来，人不能进来。规则必须先于善意，否则善意会被需求撕开。我在纸上写下第1版外部规则：不聚集，不拍门，不喊叫，不带人靠近，可交换信息、药品、工具、干净容器，不接受金银首饰，不接受现金，不接受无法验证的承诺。每次只允许1人到前室外侧，违反1次，停止交换。写完这些，我在纸张底部留了一行：水不是免费的，但恐惧也不该被定价。我看着那行字，觉得它不像规则，更像提醒自己不要在安全里变成另一种危险。第2天，2053年8月18日，
14时10分，通风和分区下午2点10分，地下金库的二氧化碳浓度从480 ppm 升到630 ppm。这个数值不危险，但变化趋势需要记录。封闭空间里的空气问题总是很安静，它不像门外的人群会敲门，也不像饥饿会让胃部收缩。二氧化碳浓度升高时，人先是犯困、头重、注意力下降，然后才会意识到不对。很多密闭避难失败都不是惊险的瞬间，而是人在自己以为安全的地方慢慢变钝。我拿着手持检测仪沿主库走了一圈，睡眠区设在前室内侧，靠近通风回流口，但不正对风。物资区放在湿度最低的东侧墙边，下面垫旧纸箱和残损劝风包，避免地面冷凝潮气。燃烧区只能在前室耐火地面，必须打开局部排风，旁边放二氧化碳灭火器和湿毛巾。观察区在监控屏前不能堆放食物，防止自己因为看见外面混乱就冲动开门。分区是维持理智的一种方法。人在小空间里待久了，会把所有东西堆到触手可及的地方。水放在床边，食物放在桌上，工具放在地上，纸张、垃圾和外套混在一起。这样短期省事，长期会让空间失去秩序，也会让心里觉得越来越窄。把空间分开，就是告诉身体，这里睡觉，那里吃饭，这里处理风险，那里保存希望。我拆下通风滤网，灰尘不算多，但有一层细细的棉絮状沉积。金库的空气循环设计是为了保护纸币和贵重物，不是为长期居住准备的，所以湿度和洁净度很好，换气量却不能无限提高。提高换气意味着更多外界空气进入，也意味着气味、粉尘和声音的路径变多。安全从来不是把某个数值调到最大，而是在几个风险之间找到能维持的平衡。我用软刷清理滤网，把备用滤棉剪成合适的尺寸，重新装回去。手指上沾了一点灰，闻起来是干纸、金属和机油混合的味道。完成以后，送风声音明显轻了一点，像人清了清嗓子。检测仪上的数值缓慢下降到570 ppm。我在记录表上画了一条线，湿度保持在49%。这个数值对纸张和人体都还舒服。太干，人会口渴、喉咙痛；纸箱容易起静电。太湿，食物包装、药品和金属工具都会更快出问题。我把几袋干燥剂放到物资柜底部，又把饮水桶集中到西侧，避免反复搬动造成破损。每桶水旁边贴上编号、开封日期、剩余量、用途都写在标签上。下午3点，我听见外面有人拍门，声音来自前室外侧，不重，3下，停一会儿，又3下，不是那种失控的砸门，更像试探。我没有立刻回应，只切到外侧监控，画面里站着一个女人，40多岁，瘦，头发用黑色发圈低低扎着，身上穿着银行保洁公司的灰蓝色工装。旁边有个10岁左右的男孩，背着书包，书包带子被他攥得很紧。我认得他，他叫周怡，平时负责营业厅和地下1层走廊清洁。他知道银行地下有水，因为他每周都擦直手势的饮水机，也知道我经常在下班后留在设备层。我没有马上开交换口。认识一个人会让规则变得困难，但也让规则变得必要。我先把主库门内侧再检查一遍，确认锁舌位置，再把可交换水装进2个500毫升瓶子，
放上2包苏打饼和1张规则纸。男孩在监控里低着头，鞋面沾满灰，白色校服领口皱着。周易没有拍第4次门，只是站在那里等。这种等待比哭喊更让人难受。第2天，2053年8月18日，20时00分，第一个敲门的人，我把交换口外侧的小灯打开。周易立刻抬起头，隔着2层门和一块厚玻璃，他的脸显得有些失真。他比平时更憔悴，额角有汗，嘴唇干得发白，但眼睛还很稳。男孩站在他身后，努力不往里面看。我按下通话键，设备里传出轻微的电流声。我说：“周易，只有你和孩子吗？”他点头，又很快摇头，说楼上还有2个人，不是一起的，他没带下来。他的声音通过扬声器变得平扁，少了很多情绪，只剩事实。他说外面买不到米了，药店也关了，孩子从中午到现在只喝了半瓶水。他没有问我能不能让他们进去，只问能不能给一点水。这个问题比让我进去更难拒绝。我通过交换口递出2瓶水、2包饼干和那张规则纸。外侧小窗打开时，空气从缓冲间涌进来一点，带着外面的汗味、灰尘味和塑料包装被踩碎后的气味。周易没有伸手抢，他先把纸拿过去，看了几秒才拿水。他把其中1瓶递给孩子。男孩拧瓶盖时手抖，水洒了一点在地上。他立刻蹲下去，像犯了很大错误。我说：“慢慢喝，不要一次喝完。”周易隔着玻璃看我，问：“能换吗？”我说：“能，但只在前室，不进主库。信息、药、工具、干净瓶子都可以，不要带人来。不要说里面有什么，水有限，食物有限，我也有限。”他听到最后一句，忽然低头笑了一下，很轻，很疲惫。他从工装口袋里掏出一个小本子，贴到玻璃上给我看，上面是他从外面听来的消息：哪家超市关门，哪个小区门口有人排队，哪条街上的粮油店还在用身份证限购。字写得密密麻麻，有些歪，但很清楚。保洁工作让他习惯记住时间、地点、负责人和清洁频次。灾难里，这种习惯变成了信息价值。我让他把本子从交换口递进来，用手机拍照留档，再原样递出去。作为交换，我又给了他1袋方糖和2个口罩。孩子喝了几口水以后，脸色缓过来一点。他盯着金库前室里的灯看，似乎不能理解为什么这里还这么整齐。小孩子对安全的感知很直接，他不需要知道防爆等级，也不需要知道通风参数，他只知道这里没有人推他，没有人抢他手里的瓶子。灯没有忽明忽暗，大人说话很轻。周易离开前，我让他等一下。我从柜里拿出1支记号笔和几张硬卡纸，写了3条更简单的外侧规则：一次只来1人，不带陌生人，不问门内有多少。然后我把卡纸递给他，说：如果有人问，就说这里不是仓库，只能换一点水。他点头，把卡纸塞进衣服内侧。男孩背着书包跟在他后面，走出监控范围前，回头看了一眼。我不知道他看见的是一个躲在地下的男人，还是一扇没有打开的门。晚上8点，外面的人声又多起来。有人经过银行门口，有人试着拉门，有人骂超市，有人说粮价还会涨。那些声音隔着墙传进来，像一场离得很远的潮汐。我坐回前室，把周一给的信息整理到白板上，标注可信度：亲眼所见，
可信。听邻居说，戴河群聊传言，暂不采用。末世里信息也要像水一样过滤。那天晚上我没有多吃东西，只喝了热茶，吃半包压缩饼干，胃里空了一点，但脑子清楚。金库不再只是我的避难点，它开始有一个向外的细小接口。这个接口必须足够窄，窄到危险进不来，也必须足够真实，真实到门外的人知道。规则不是拒绝，规则是让一点帮助可以持续到明天。第3天，2053年8月19日07时30分，第一只可开启箱。第3天早上7点半，我打开档案柜，重新复合地区那只银行自有逾期处置箱。我先洗手，吃了2块饼干，喝了400毫升水，确认自己不是在饥饿和疲惫里做决定。然后我把档案夹摊在不锈钢桌面上，按流程核对编号、移交记录、公告日期、内部审批单和资产处置状态。每一张纸上都有章，红色、蓝色、黑色，平时看起来像行政系统里沉闷的痕迹，现在却像一层一层薄薄的护栏，把我的手从私人物品前拉回来。这只箱子原属于一家企业客户的栽培项目，3年前业务终止，公告期满后转入银行自有待处置资产，备注里写着非贵金属类物资，封存完好。非贵金属这几个字让我呼吸慢了一点，不是金条，不是珠宝，也许更有用。我把摄像头对准操作台，虽然此刻没有第2个人监督，但流程仍然需要被记录。钥匙插入锁孔时，金属摩擦声很细。我转动半圈，箱门弹开一道缝，里面没有预想中的光芒，只有一个灰绿色防水袋、2只真空压缩包和一台塑料外壳的手摇收音机。我把它们一样一样拿出来，放在白布上。防水袋里是6包压缩饼干，每包250克，外包装印着每百克460千卡，12片净水片，主要成分是2氯异氢尿酸钠。按说明每片可处理1升到2升清水，4条铝箔保温毯，2袋葡萄糖粉，1小瓶复合维生素，1支口哨，1本薄薄的应急手册。真空包里是2件轻便防割手套，1卷银色胶带，几只密封袋和一个折叠水袋。手摇收音机的塑料外壳有点发黏，但摇柄还能转，侧面还带一个小手电。这不是财富，是更具体的东西。财富在正常年代里可以变成很多可能性，可在危机里，可能性要重新翻译成热量、净水、光、信息和身体能承受的下1小时。我坐在桌前，把每一样东西编号入账。压缩饼干新增3450千卡，净水片理论处理24升，葡萄糖粉可用于低血糖和快速补能。铝箔毯在这个季节不一定用于保温，但可以作为反光标识、隔潮层和临时遮蔽材料。手摇收音机让我多了一个不依赖外部网络的消息入口，虽然广播里未必有真正有用的信息，但即使只有整点播报，也能帮助人确认时间没有碎掉。我试着摇动收音机，塑料摇柄发出规律的咔嗒声。1分钟后，扬声器里先是沙沙的白噪音，然后出现断续的人声。AA 城应急频道在播粮食供应通告，声音很平稳，要求居民减少聚集，等待分区配送。不要相信非官方涨价信息。播音员的语速很慢，像在努力维持一种公共秩序的节拍。我听完一遍，没有评价。
通告可能是真的，也可能滞后，但至少说明城市并没有完全沉默。外面混乱不等于世界消失，末世最容易让人误判的一点，是把自己眼前的崩塌当成全部现实。事实上，秩序会像地下水一样，在某些地方断流，在某些地方还细细渗着。我把应急包里的物资放进银行自由可用栏，没有把它们和私人保险箱混在一起。然后我去保险箱走廊，站在那一排小门前，轻轻敲了敲地区那只已经空了的箱体，声音很薄，里面没有回响。这一只箱子给我的不是发财的快感，而是更安稳的东西。流程仍然能救人，前提是有人在流程失去监督时仍愿意照做。上午10点，周姨又来了。这次她带来2个干净水壶，一卷医用胶带和一条消息。A 城北区临时2点开始按户籍和居住证明发放基础口粮，但排队很长。有人因为插队起冲突，他没有要求更多，只问能不能给孩子换一点热水。我给了他一杯温热的糖水，用双层纸杯装好，杯口用保鲜膜封住。男孩接过去，2只手捧着杯子，像捧着一盏小灯。第3天，2053年8月19日，22时40分。金库里的热水和安静。第3天夜里10点40分，我烧了第1壶真正意义上的金库热水。白天的交换很克制，周姨来了2次，一个穿白衬衫的男人来了1次。他用一只未开封的医用酒精棉片盒换了2瓶水，还有一个年轻人试图用金戒指换压缩饼干，我拒绝了。不是金戒指没有价值，而是我不想让这个交换口变成典当行。典当行会引来更重的欲望。水点只应该处理水、信息、工具和最基本的生存需求。外面关于粮食的消息越来越乱，有人说配送车在 A 城外环被堵，有人说2点会按社区分批，有人说某个仓库还有整车面粉。每一条消息都像一粒沙，落进人群眼睛里。看不清的人会更容易撞向彼此。我把所有信息按来源贴在白板上，可靠的少，不可靠的多。白板右下角，我写着剩余水量剩余热量，可交换次数和下一次滤网检查时间。数字让人冷静。冷静不是没有恐惧，而是恐惧旁边还有计算。我决定用残损券封包和废纸烧1壶水。燃烧区设在前时耐火地面，距离主库门和物资柜都超过3米。我把局部排风调到中档，2氧化碳检测仪和1氧化碳报警器放在视线内，旁边准备湿毛巾、灭火器和半桶不可饮用清洁水。纸张燃烧看似简单，真正危险的是不完全燃烧产生的1氧化碳，以及火星卷进纸屑堆里造成复燃。安全燃烧不是点着就行，而是控制燃料量、空气量、火源位置和熄灭后的余温。残损券封包被拆开时，纸币的边角有些毛，颜色比流通券暗。它们曾经在柜台、钱包、收银机和自动取款机之间流动，经过许多人的手，吸收汗水、灰尘、油脂和购物时的期待。现在它们被放进耐火桶，和旧账册的边角料一起，成为一小团稳定的火。火苗起得很低，橙色贴着纸面向上卷。金库前室的墙壁被映出轻微的暖色。这种暖色和灯管不同，它会动，会呼吸，会让人想起厨房、灶台和有人等饭的房间。我把小锅架在简易支架上，锅底很快出现细密的气泡。
水温升高时发出轻轻的响声，那声音让我突然很困。人在危机里撑住的时候，靠的是紧绷。真正安全的一瞬间，困意才会追上来。水开以后，我没有急着喝，先熄火，确认余烬完全浸湿，再记录燃料消耗：残损券300克，旧纸120克，清洁水600毫升转为热饮。排风开启22分钟，一氧化碳未报警。然后我给自己倒了一杯热水，放进1小勺葡萄糖粉。热水入口的时候，舌尖先尝到一点淡淡的甜，然后是水汽带来的温度。我的胃慢慢放松，肩膀也跟着沉下来。外面的城市还在为了米面、罐头和排队顺序争执。地下金库里有一杯热水，一张账本，一盏稳定的灯和一扇关好的门。这不是胜利，只是一个可以睡觉的条件。我把账本翻到第3天最后一页，重新核算，直接饮用水剩余173升，食物按低活动量还可支撑14天。若维持每日3次小额交换，安全期缩短至9天。净水片新增后可处理24升残损券燃料，足够维持每日1壶热水约12天。私人保险箱仍列为不可触碰。银行自由处置箱已开启并入账，交换口规则有效，未发生聚集。写到未发生聚集时，我停了一下。这一条比新增多少物资都重要。资源如果引来不可控的人群，就会从保护变成诱饵。金库给我的最大优势不是里面有什么，而是它允许我把世界调小，调到一扇门、一个窗口、一页账本的范围内。在这个范围里，善意可以被称量，恐惧可以被记录，欲望必须排队。夜里11点半，我去保险箱走廊巡查，灯光开到最低，金属小门一扇一扇沉默着，它们像一排没有醒来的梦。每只箱子都属于某个我不认识的人。也许有一天，秩序会回来，客户会拿着钥匙和身份证明来到这里。打开自己的箱子，发现里面的东西原封不动，那时他们也许不会知道，在粮食危机最乱的几个夜晚，这些小门曾经安静地陪我度过很长的黑暗。我回到睡眠区，把铝箔毯铺在垫子下面隔潮，外套叠成枕头，通风机仍然滴滴运转，送风口的细响像远处稳定的河流。监控屏上，银行外的台阶空了一些，只剩几只被踩扁的纸箱和一只遗落的购物袋。城市没有安静，只是我听不见那么多了。我关掉2盏灯，只留最靠近门的一盏。睡前，我在账本最后写下：第3天，22时40分，热水可重复，规则可重复，安全感来自可重复。人活在世界正常的时候，很容易把稳定当作背景，把门锁、清水、灯光和一顿饭都当作理所当然。可真正支撑一个夜晚的，常常不是宏大的希望，而是这些可以被确认的小事：水还剩多少，门是否关好，明天早上醒来是否还有一杯热的东西。末世教会我的不是占有更多，而是在混乱靠近时，仍然愿意把一件东西放回它该在的位置。愿你此刻也有一扇能关上的门，一盏不刺眼的灯，和一个可以安心睡去的夜晚。晚安。